看出来，不到一上午，算你家正好一万。哎呀，行行，那个、厉害啊！以后定水找我啊，好使啊，行，再见，老同学。你站住！你现在走不了了。咋的呢？我爸醒了。你爸醒了跟我有啥关系啊？那不你嗷嗷一嗓子给喊醒的吗？那我再给你哄睡着。你快拉倒吧，你咋哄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哄老人睡觉那跟哄小孩一样，我有经验啊。有经验。睡吧睡吧，我亲爱的宝贝，妈妈的双手轻轻摇着你。精神，哎，他们精神了吗？不光他精神，我都上头了。这么的，兄弟啊，你帮我个忙行不行？你帮我陪我爸演个戏。兄弟，我是送水的。你帮我演好了，我下个月还订你家水。整不了，俩月没学过，三个月咋演呢？老同学，借钱，对吧？那钱在我媳妇那，你跟她说。你过来，你过来。咋的了？啥咋的了？我演戏行，我演你媳妇是啥角色呀？霸王别姬呀？演不了啊！兄弟，你才三个月呢，不了五个月。你老拿这些赤裸裸的东西诱惑我有用吗，老公？老同学。老同学呀、啊，挺好的、哎、挺好是挺好，我是女的，别上手啊。我记得你媳妇是长头发呀。啊，原来是长头发，后来天热我就给绞了。以前挺好看的呀。啊，你等会儿啊。你爸啥意思啊？我说你长得磕碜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可是送水界的吴彦祖。哎呀，着凉了。你爸彻底从我底线上了，演不了。别别别，兄弟，你看五个月呢，演不了。七个月。是。最近吧没好好长，长大意了，变异了呢。那啥、那个、老同学呀、我今天来呢、没别的事儿、借钱，借一万块钱。哦，借钱呢？嗯，没关系，你等会儿啊、来，他儿子，钱拿来吧。啊，你们管他叫道具，道具钱给我。那个。这么的，兄弟啊，你克服克服，道具自备。啊，那我明白了，整不了。哎，别，兄弟，你帮个忙呗。帮啥呀？啊，我来你家演戏，我还得搭一万块钱，我啥呀？带资演员呐。兄弟，你听我给你解释，行吗？钱刚才让我媳妇拿去给孩子交学费了。这么的，你把钱借我。我爸他只要一拿到钱，他肯定睡着，他不能真要。行，哎，实在不行，我订你家一年水，完我给你打个欠条。不是，他不是欠条不欠条的事儿，你那一年水你得订啊。我肯定订，我媳妇一回来就订。马上订是不？马上订。你爸拿着钱马上睡觉。肯定睡，信你一回。是啊，你哎呀，老同学，老同学，哎，来把这放这儿啊。哎呀，我只有一万块钱，你拿着。谢谢啊。哎，他不睡了呢？不是，老太好了，老姐，老姐，老老师，你干啥啊？老同学呀、啊，你爸挺有劲。不是那个老同学呀、啊，你不是应该拿着钱就睡觉吗？我刚睡醒，睡啥呀？不对呀、啊，剧情安排的，你得睡。我不困。你困了。我不困。你困了。你困了。我困了。你睡吧。好嘞。哎，老同学，那个。你大老远来的，不得搁家吃点饭啊？对对对，
罗同学，你说你好不容易来一回，是不是？那你吃点饭啊，得吃。哎呀，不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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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行了。啊，这样啊，我在这个家已经忙活半天了啊，我都忙饿了。这个角色赋予我有这个权利，在这吃点饭啊。啊，都不是外人啊，我就点了。来，来个油焖大虾，行；糖醋鲤鱼，行；辣子鸡丁，我不吃辣的；换锅包肉，好吃。坐去吧。哎呀，你点的你做呗，我不会做呀，我不会吃的。哎哎哎，不会做没关系啊，咱可以点外卖啊，下单。我没钱，我也没钱呐，我这钱不能动。有，我点。我点啊，我点。那个油焖大虾，糖醋鲤鱼，辣子鸡丁。我不吃辣的。我吃。锅包肉。您的外卖已接单。哎呀，那个老同学呀。菜呢我已经点完了，跟你商量个事儿，你先把钱给我呗。这钱不是你借给我的吗？我过两天再借你呗。我过两天就还你了。你都不知道我是谁，你还谁呀？我咋不知道？你是我老同学吗？我啥老同学？我送水的。哎，送水的大爷。你看，你是送水的。哎呀，大爷，你终于认出我来了！赶紧送水去吧。好。对呀，大爷，那一万块钱还没给我呢。这一万块钱是我老同学借给我的，凭啥给你呀？跟你啥关系呀？呀，这一万块钱彻底跟我没关系了。我看出来了啊，我在你家演的这出戏叫《鸿门宴》呢。来，你过来。老同学，你先坐啊，先坐，先坐。不是，兄弟啊，真对不住了，我不知道有这么个情况。不是，兄弟啊，你看啊，我进来，你让我演戏，我演了；你让我拿钱，我拿了。咋的？现在这钱蒸发了？兄弟啊，那都是大哥一桶水一桶水扛的辛苦钱啊！你把钱给大哥吧，行不？行，我帮你要。你不要，我帮你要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那个。老同学呀，你先把钱还给人家行不？这是我老同学借给我的。是老同学借你的，你先把钱还给人家，过后我再给你拿。不听话。不听话。不听话。爸，爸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到底是为了啥借这一万块钱呢？能给你落下这么大个心结。爸，这么多年了，我累了。爸，你这样，你把钱还给人家，行吗？爸，你把钱还给人家，行不行啊？爸，吵什么呢？爸，怎么了？老同学，哎，老同学，老同学，你先坐啊，我问你话呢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就是跟爸聊会儿天儿。哎，你谁呀？我是夏八子村村主任，今天我是。特意来拜访郭老爷子的。我们村呢是一个偏远山区，孩子们上下学呢要经过一个15米宽的一条大河才能过去。这一到下雨的时候，河水就往上涨，孩子们上下学是个最大的问题。我们的郭老先生到处去筹钱，要给孩子们要修一座桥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郭老先生就跟我们失去了联系。今天我终于找到了郭老爷子。郭先生，我代表我们村的孩子们和父老乡亲们，谢谢您了。对，老同学，钱我接到了。郭先生，您不用借钱了，
这桥已经修好了，我这钱还没邮过去呢。五年前政府就已经把桥给修好了。真的呀？真的，我现在就带你看看桥去。好。